真要让苏明宇进公司啊？苏家在公司还是有些根底，让他进公司可以为我们所用。董事会的秦总曾经受过苏启超的恩惠，在公司与我向来不和。董事会选举想要得到他的帮助，还得借苏明宇的手。哎，不如我直接把苏明宇搞到手。在我面前收起你那一套，还嫌我替你处理那些莺莺燕燕不够麻烦？苏小姐到了，您可以直接进去跟董事长报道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我要去设计部，也需要向董事长报道吗？您的任命是董事长助理。啊？苏明宇，上班第1天就准备迟到啊？我要去设计部。所以第1天上班你就准备毁约了？好啊，我没问题。放弃这个机会以后，就不要再想踏入公司大门。我帮你回公司，你帮我盯着肖朗，我们互相配合，怎么样？董事长，请问有什么需要我现在为您做的呢？肖总的助理守则第4条：随时观看手机，30秒内必须接听电话，15秒内必须回复消息。错，是10秒内必须回复消息。10秒内必须回复消息。30秒内必须接听电话。以为自己在演霸总呢，还让人用助理守则。过来。哦。大白天的，变态。穿衣服。哦。扣子。阿西吧。我今晚有应酬，你可以下班了。喝酒伤身体，少喝点。苏明宇脑子短路了吗？还知道关心我？我没事，你回去吧。好。苏明宇，你也曾是那段灰暗记忆中我唯一的光。就是在这个地方，这个承载着那么多悲伤的阁楼，这个邻居家的妹妹，是我没有妈妈的岁月里我唯一的朋友与安慰。可你偏偏是苏启超的女儿。偏偏在我以为妈妈终于可以回到我身边的时候，亲眼看到你的父亲杀死了她。这些年，在你们八珍这里幸福快乐的时候，可曾有1秒钟想到过我和我的妈妈？肖朗，你怎么在我房间啊？苏明宇，这是我房间。你看清楚，这是我房间。嗯。
对不起，我习惯了。你给我！我尽力替你得到更多信息。你留在我身边就是为了帮助李子阳，是吧？你一直惦记的人就是李子阳，是吗？你们所有人都选择他，好啊，我也让你尝尝被抛弃的滋味。你要干嘛？干什么？小狼，干什么？小狼，你放我出去！你放我出去！小狼，小狼，我怕黑，你放我出去！你干嘛？干嘛？你放我出去，小狼！我怕黑。跟你说了多少遍，你没有资格跟子阳争，你妈不会回来了，这个家听我的，你再有顶嘴，就永远不要出来了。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小狼，小狼，我怕黑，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小狼，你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子欣哥哥，子欣哥哥，就算思念成沙也会密密麻麻，就算回忆落下也被苦苦牵挂。我重复着孤独，却假装不在乎。就让子欣哥哥，我来救你了。你害怕的话，我可以给你我的小熊抱一抱。就算记忆崩塌也会疼痛挣扎，就算光影落下也是泪雨交加，独自穿梭在角落，孤独住为什么连你都没有站在我这里？就算思念成沙也会密密麻麻，就算光影落下也被苦苦牵挂。我重复着孤独，却假装不在乎。子欣哥哥，让脆弱拥你什么时候能回来？小狼，小狼，放我出去！我害怕打雷。子欣哥哥，我害怕，我害怕打雷。子欣哥哥，我害怕。小狼。就算思念成沙也会密密麻麻，就算光影落下也被苦苦牵挂。我重复着孤独，却假装不在乎，就让脆弱拥抱着我。就算记忆崩塌也会疼痛挣扎，就算
算光影落下，也是离离家家，独自蜷缩在角落，孤独无助的折磨。遗失的时间，你反复的试探，习惯了谎言，真相越来越远，心跳加速，控制不住，深陷其中，如何结束？别让孤单让人的伤，等你出现就不害怕。你的回答模糊变化，虽然你曾在我看不见的地方，就算记忆崩塌也会疼痛挣扎，就算光影落下也是离离家家，独自蜷缩在角落，孤独无助的折磨。就算思念成沙也会密密麻麻，就算光影落下也被苦苦牵挂，我重复着孤独，却假装不在乎，就让脆弱